他静悄悄的来过，听起来不错的样子。但是他是，我先给他摆个酒。他慢慢的走沉默，你让自己在那儿跑就可以了，但是你也没有只是最后的沉默，我还是没有带走了寂寞。Oh, out of tune， 我们爱的没有错，只是美丽的诉求太折磨。他说无所谓，只要能在夜里翻来覆去的时候有寄托，等不到天黑，烟火不会太完美，微笑成灰，还是等不到结尾。他曾说的无所谓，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。我等不到天黑，不敢凋谢的花蕾，绿叶在跟随，放开刺痛的滋味。今后不再怕天明，我想只是害怕清醒。一个星期。